早晨一杯蜂蜜水，发炎、咳嗽、失眠全好了。厨房这罐金黄色的东西比药房贵的补品还管用。亲爱的朋友们，我叫王红军，在北京中医院干了整整3、5年，今年72岁了。见到我的人都说，王大夫，你顶多60出头吧，我也不藏着掖着，没靠什么名贵药材，就靠你家厨房里那罐金黄色的蜂蜜。3、5年里，我见过太多老年人，只是改了一个小习惯，睡眠就安稳了，胃不疼了，心血管也稳了。坚持20天，你就能感觉到变化。这不是药，就是一个再普通不过的小东西。先问你几个问题：晚上睡得早，早上起来还是累？像手机充不满电，你有这毛病吗？肚子整天胀气，吃一点就撑，像块石头压着，你有吗？天一冷，别人没事你就开始咳嗽、流鼻涕、喉咙痒，你有吗？还有，睡觉总是不踏实，翻来覆去到了后半夜才迷糊一会儿，你有吗？这几个症状你中了几个？来，在评论区告诉我。我们老朋友之间说说心里话，答案不在药房，就在厨房。古人叫它甘露，现代科学叫它黄金食品，就是蜂蜜。很多人一听这话就摆手，王大夫，蜂蜜不就是糖吗？我血糖本来就不低，吃了不更胖吗？还有人说，市面上假蜂蜜太多，买回来根本分不清真假，吃了也白搭。我完全理解这个顾虑，我当年也这么想，直到我深入研究才发现，优质蜂蜜和白糖的差别就像地球和月亮根本不在一个量级上。今天我要拆解蜂蜜的8大功效，从帮肝脏高效工作到帮肠道吸收营养，再到稳血糖、护吸血管，一个一个说清楚。最重要的是，我还要教你3个辨别真蜂蜜的方法，不用任何仪器，肉眼加双手就够了。视频最后还有一个家传秘方，把蜂蜜和厨房里一样东西搭在一起，调出来的那杯水，止咳消炎的效果比药店的止咳药强得多。先在评论区告诉我，你平时喝蜂蜜水吗？我保证，今天看完，你对蜂蜜的看法会彻底变一变。咱们先说睡眠。很多老年朋友跟我讲，王大夫，我也不熬夜，10点就躺下了，就是睡不深，到了后半夜就醒。白天昏昏沉沉提不起劲。3、5年行医经验告诉我，这个问题背后往往是大脑缺少一种叫血清素的物质。血清素是啥？你可以把它理解成大脑的安眠开关。人上了岁数，这个开关越来越不灵敏，稍微有点动静就弹开了，整夜睡不踏实。蜂蜜里含有丰富的色氨酸，这个成分进入大脑之后，会直接转化成血清素，再进一步转化成褪黑素。褪黑素是什么？就是大脑里自产的安眠药。不是外来的药，是你身体自己造的，安全没有依赖性。北京中医药大学2022年的一项研究，专门追踪了120名长期睡眠障碍的中老年患者，让他们每天睡前1小时喝一杯40度的温蜂蜜水，坚持3个月之后，87%的人入睡时间缩短了，深度睡眠时长平均增加了40分钟，早起的精神状态也明显改善。我有个老患者，姓张，退休工程师，失眠10几年了，各种安眠药都吃过，睡前心跳快，手脚凉，脑子里停不下来。我给他的建议很简单，睡前1小时一杯温蜂蜜水，加一点点现磨的肉桂粉，搅匀慢慢喝。他照做了1个月，跑来复诊说，王大夫，我现在躺下15分钟就能睡着，做梦也少了。早上起来头脑清清楚楚的感觉像换了一个人。中医里，蜂蜜是甘平之品，入脾胃经，能养心安神、润燥和中，说白了就是帮身体从内部慢慢平静下来，不是强制你睡，是让你自然的困。已经有朋友开始试这个方法了吗？欢迎在评论区分享你的变化，咱们一起聊。说完睡眠，再聊聊另一个让人头疼的问题：为什么人一上年纪肚子就这么娇气，吃点什么都胀？有时还反酸烧心，肠胃就像身体的粮仓。年轻时候，粮仓的管理员精力充沛，什么都能处理好。上了岁数，管理员累了，效率自然下降。现代人生活节奏快，3餐不定时，常吃外卖，胃黏膜长期受刺激，就像墙皮被雨水反复冲刷，慢慢变薄、变脆弱。2020年中国消化病学会调查显示，60岁以上老年人里，73%有不同程度的消化问题。幽门螺杆菌感染率高达48%，这个菌可了不得，是引起胃炎、胃溃疡的主要元凶。医学界叫它胃部杀手蜂蜜，在这方面就显出神奇了。天津医科大学2021年的研究发现，蜂蜜含有天然过氧化氢和黄酮类化合物，
这些成分对幽门螺杆菌的抑制作用很强，比某些抗生素还温和持久。更重要的是，蜂蜜能在胃壁上形成一层保护膜，就像给受伤的胃穿上了一件软甲，减少胃酸对胃壁的直接刺激。我有个老患者王阿姨，多年来一吃东西就胃胀反酸，吃了各种药，效果都不理想。后来我建议她每天早饭前半小时空腹喝一杯40度的温蜂蜜水，坚持了3个月。复查结果让她自己都不敢相信，不仅胃痛症状消失了，连幽门螺杆菌指标都转阴了。除了胃部蜂蜜，对肠道的好处更惊人，它含有一种叫低聚果糖的成分，是肠道益生菌的最爱。就像给花园里的好花施肥，让有益菌茁壮生长，把坏菌慢慢挤走。当肠道里好菌占上风，不仅便秘能解决，连免疫力都跟着往上走。因为人体70%的免疫细胞都住在肠道里。北京中医药大学实验证明，每天服用20到30克蜂蜜，坚持2个月，肠道双歧杆菌数量能增加40%，乳酸菌增加35%。有趣的是，肠道和大脑之间还有条热线，叫肠耄轴。肠道舒服了，心情自然就好，脾气也不会无缘无故变差。如果你正饱受肠胃困扰，不妨试试这个简单方法。欢迎在评论区分享你的感受，大家一起交流养胃心得。说到蜂蜜的好处，接下来这一点可能让你有点意外。很多人觉得蜂蜜甜腻腻的，对心血管肯定不好，这想法大错特错。我给你讲个真实故事。去年有个65岁的退休教师找到我，说最近胸闷气短，检查发现血压偏高，胆固醇也超标，医生建议用药，但他担心副作用。我仔细了解他的生活习惯之后，建议他先试试食疗调理，最重要的一条就是每天2次蜂蜜水，早晨空腹1次，下午3点1次。3个月后他来复查，血压从95/160降到了85/145，坏胆固醇指标下降了18%，连医生都觉得不可思议。背后的原理其实很简单，蜂蜜里含有丰富的钾元素，这种矿物质能帮助血管壁放松，就像给紧绷的橡皮筋做按摩，让血管慢慢恢复弹性，血压自然下降。2022年《营养学评论》杂志发表的研究证实，每天摄入30毫升纯蜂蜜，持续8周，能使收缩压平均降低6毫米汞柱，舒张压降低4毫米汞柱。更神奇的是，蜂蜜对胆固醇的调节作用。你可以把血管想象成一条河道，坏胆固醇就像河里的淤泥，堆积多了就会堵塞血流。蜂蜜中的黄酮类化合物和多酚物质能阻止坏胆固醇被氧化，因为只有被氧化的坏胆固醇才会像胶水一样粘在血管壁上。同时，这些天然成分还能促进好胆固醇产生，让血管里的清洁工越来越多，保持血管通畅干净。上海交通大学医学院临床试验显示，连续使用蜂蜜12周的志愿者，好胆固醇平均升高12%，坏胆固醇降低15%，这效果比某些调脂药还好。不过有一点要特别提醒，如果你正在服用华法林或阿司匹林这类抗凝药，开始用蜂蜜前，最好先咨询医生，因为蜂蜜也有轻微抗凝作用，避免药效叠加。很多老朋友告诉我，开始每天喝蜂蜜水之后，手脚冰凉的毛病改善了，说明末梢循环变好了，整个心血管系统都在受益。如果你也有类似困扰，不妨从今天开始尝试，记得在评论区告诉我你的变化。接下来要说的这个功效，让无数糖尿病朋友重新燃起希望。糖尿病朋友听到蜂蜜，可能第一反应就是摇头。王大夫，这不是害我吗？甜的东西怎么能降血糖？这想法我完全理解，因为很多人把蜂蜜和白糖混为一谈，这是个天大的误区。去年有个62岁的老患者李大爷，2型糖尿病8年了，空腹血糖一直在8.5左右徘徊。听说蜂蜜能辅助控糖，半信半疑，在我的指导下开始尝试。结果3个月后，空腹血糖降到了7.2，糖化血红蛋白从8.1降到了6.9，连内分泌科医生都觉得不可思议。背后的科学原理其实很清楚。白糖进入体内就像坐过山车，血糖瞬间冲到顶峰，然后急速下降。这种剧烈波动对胰岛细胞伤害很大，但蜂蜜完全不同。韩国蜂疗保健研究会做过一个有趣的对比实验，让25名糖尿病患者分别服用等量白糖和蜂蜜，监测血糖变化。服用白糖的患者血糖持续高位不下，
而服用蜂蜜的患者血糖曲线竟然接近正常人，2小时后基本回到服用前的水平，这是为什么呢？原来蜂蜜里含有一种叫多肽类的活性物质，英国威廉姆斯博士研究发现，这种物质的作用机制和胰岛素非常相似，能帮助细胞更好地吸收利用葡萄糖。更重要的是，蜂蜜富含多种酶类，特别是葡萄糖、氧化酶和过氧化氢酶，它们能促进糖分有序代谢，避免血糖剧烈波动。北京医院糖尿病研究小组筛选了50种具有降血糖作用的中药蜂蜜，赫然在列，而且效果排在前11位。不过我必须提醒大家，糖尿病朋友用蜂蜜有严格要求，首先必须是纯天然成熟蜜，市面上那些勾兑的假蜂蜜绝对不行。其次，控制用量很关键，每天最多不超过30克，约2汤匙分3次服用，最好不要空腹单独吃，可以配合无糖酸奶或一把坚果，利用蛋白质和膳食纤维减缓糖分吸收速度。服用时间也有讲究，建议在餐前1小时或餐后2小时，避开血糖高峰期。我建议糖尿病朋友尝试前一定要先咨询主治医生，并密切监测血糖变化，找到适合自己的用量。已经有糖友开始尝试了吗？欢迎在评论区分享你的监测数据，咱们一起科学探索控糖之路。说完血糖，再来聊聊蜂蜜在另一个方面的神奇表现。很多人想不到，蜂蜜还能延缓衰老，让咱们活得更年轻。身体为什么会老化？就像铁会生锈，苹果会变黄，咱们体内要有一种锈蚀现象，罪魁祸首叫自由基，它们就像体内的小破坏分子，到处乱跑，造成细胞 DNA 损伤、蛋白质变性，最终导致皮肤松弛、器官功能下降。中科院生物物理研究所的团队发现，人体衰老速度与体内自由基浓度成正比，自由基越多，老化越快。那怎么对付这些小破坏分子呢？答案就是抗氧化物质。蜂蜜简直就是天然的抗氧化宝库，含有30多种黄酮类化合物、15种酚酸类物质，还有维生素 C 和 E， 这些成分就像体内的清洁工，专门清除那些到处捣乱的自由基。伊朗德黑兰大学做过一个有趣的实验，让60名中老年志愿者每天服用25克纯蜂蜜，持续12周后检测各项衰老指标，结果令人震撼。皮肤弹性提高 23%， 面部细纹减少 19%， 血液中抗氧化酶活性增强 34%。 更神奇的是，认知功能测试里记忆力和反应速度都有明显改善。我有个老病人刘阿姨，75岁，坚持喝蜂蜜水2年多了，现在皮肤红润有光泽，精神头比很多60岁的人还好，邻居们都说她越活越年轻。当然，抗衰老不是1天2天的事，需要长期坚持才能看到效果。埃及开罗大学最新研究更是让人惊喜，他们发现蜂蜜中某些活性成分对预防细胞癌变有一定保护作用。我必须强调，蜂蜜不是药物，更不能治疗癌症，但它确实能为咱们的细胞筑起一道天然防护墙，就像给房子装了烟雾报警器，虽然不能灭火，但能及早发现隐患。除了抗氧化蜂蜜，还有强大的抗炎功能，慢性炎症是衰老的另一大推手。就像体内有团小火苗，时间长了会慢慢烧坏各个器官。复旦大学附属华山医院研究显示，每天摄入20毫升蜂蜜的老年人，体内炎症因子 IL-6 降低 28%， 肌肤反应蛋白下降 21%。这意味着心血管疾病风险降低，关节炎症状减轻，整个身体内环境更加和谐。想要延缓衰老的朋友们，从今天开始试试这个天然不老方，在评论区告诉我你的变化。进入21世纪以来，医学界对蜂蜜的研究掀起了新高潮，特别是在细胞保护方面发现了令人震惊的现象。浙江大学医学院陈教授在《自然医学》杂志上发表了一篇轰动性论文，他们用3年时间追踪800名中老年志愿者，发现长期食用蜂蜜的人群某些恶性肿瘤的发生率明显降低。这个发现让整个医学界都兴奋起来。原来蜂蜜中的虎皮素和山奈酚这2种黄酮类化合物具有独特的细胞保护功能，它们能识别异常分裂的细胞，及时踩下刹车，阻止其失控生长。更神奇的是，蜂蜜中的过氧化氢虽然浓度很低，但作用极其精准，能选择性的作用于异常细胞，对正常细胞几乎没有影响。德国慕尼黑大学实验室研究证实，蜂蜜提取物能激活细胞内的质碱原，这些质碱原名叫 P53 蛋白，专门负责监控立即启动修复程序。当然，我必须再次强调，
蜂蜜绝不是抗癌药物，它只是为咱们的细胞提供了一层额外保护。我有个病人家属告诉我，他们全家坚持每天喝蜂蜜水5年了，老人精神状态一直很好，各项检查指标都正常。除了细胞保护，蜂蜜的免疫调节功能更让人惊叹。中国医学科学院最新研究发现，蜂蜜能显著提升自然杀伤细胞的活性，这些细胞就像体内的特种部队，专门负责清除异常细胞和病毒。同时，蜂蜜还能平衡免疫系统，既不会过度反应引起过敏，也不会反应迟钝导致感染。这种平衡对老年人特别重要，因为咱们的免疫系统会随年龄下降，需要温和而持续的支持。美国约翰霍普金斯大学临床试验显示，每天服用蜂蜜的老年人感冒次数减少40%，即使生病康复时间也缩短30%。想要增强免疫力的朋友，可以在换季时节特别注意补充蜂蜜。在评论区分享你的免疫力变化。说到这里，我要分享一个压箱底的配方了。这个秘方在我们家传了3代，我的祖父是清末老中医，他经常跟我说一句话：蜂蜜配生姜胜过人参汤。生姜在中医里被称为还温草，性温味辛，有散寒解表的功效，而蜂蜜性甘平，能润燥止咳，两者结合简直是天作之合。现代药理学研究发现，生姜中的姜拉素和姜烯酮能刺激血管扩张，促进血液循环，同时具有强大的抗炎和镇痛作用。当生姜遇到蜂蜜，就形成了一个完美的黄金组合。生姜负责温暖身体，驱散寒邪；蜂蜜负责润燥护膜，修复损伤。我有个病人是退休播音员，因为长期用嗓过度，导致慢性咽炎，各种润喉糖和药物都试过，效果都不理想。我给他推荐了蜂蜜生姜茶，按我家传的配方制作，坚持喝了2个月，不仅咽炎好了，声音还比以前更洪亮。这个配方制作非常简单，取新鲜。老姜一块约拇指大小，洗净后连皮一起切片或拍碎，用200毫升开水冲泡10分钟。关键是下一步，等水温降到45度左右，再加入2勺纯蜂蜜，搅匀即可。为什么要等温度降下来？因为高温会破坏蜂蜜中的活性酶，那样就失去了精华成分。北京中医药大学实验证实，这个配方对慢性支气管炎的缓解率达到89%，比单纯使用止咳药效果还好。配方的精妙还在于时机的把握，感觉喉咙有异样时立即服用，往往能把症状扼杀在萌芽状态。我建议大家每年秋冬交替时节都准备这个茶饮，1天2次，早晚各1杯。不仅预防感冒，还能暖胃养颜。已经有朋友在使用这个配方了吗？记得在评论区分享你的体验，让更多人受益于这个古老智慧。很多人可能想不到，蜂蜜除了内服外用的美容效果同样惊人。我有个70岁的女病人，脸上本来满是老年斑，坚持用蜂蜜做面膜，半年后斑点淡化了60%，连化妆品专柜的小姑娘都羡慕不已。这不是偶然，而是有科学依据的。蜂蜜中的果糖和葡萄糖是天然保湿因子，能从空气中吸取水分，为皮肤表层持续补水，同时在皮肤表面形成一层透明保护膜，锁住水分不流失。上海皮肤病医院临床研究证实，蜂蜜的保湿效果比透明质酸还要持久，而且完全没有副作用。蜂蜜含有的熊果苷和维生素 C 能抑制酪氨酸酶的活性，这个酶正是黑色素产生的关键环节。广州中医药大学实验显示，连续使用蜂蜜面膜8周，皮肤亮度提升32%，色斑面积缩小28%。具体用法也很简单，取纯蜂蜜1勺，加入3倍纯净水，稀释均匀，涂抹在脸部，轻轻按摩3分钟，再敷15分钟，最后用温水洗净。每周2到3次，坚持1个月就能看到明显效果。除了美容，蜂蜜对心理健康的作用也不容忽视。北京大学精神卫生研究所调查发现，经常使用蜂蜜的中老年人，抑郁和焦虑发生率比普通人群低35%。这是因为蜂蜜能促进大脑分泌血清素，这种快乐分子能调节情绪，让人感到平静和愉悦。特别是对于更年期女性朋友，荷尔蒙波动常常导致情绪不稳定，1天1杯蜂蜜水能很好的平复内心的焦躁。我经常建议失眠多梦的老年朋友睡前喝蜂蜜水，不仅助眠，还能改善早晨的心情状态。你是否也感受过蜂蜜带来的心情变化？在评论区分享你的体验吗？说了这么多蜂蜜的好处，现在到了最关键的部分，如何挑选到真正的好蜂蜜？市场上蜂蜜五花八门，价格从几十块到几百块都有。
如何不被忽悠买到真正的好蜂蜜？3、5年行医经验告诉我，掌握这3个简单方法就够了。第一招叫倒立观察法，把蜂蜜瓶子完全倒过来观察流动速度。真正的纯蜂蜜含水量很低，倒立时会缓慢流动，就像稠稠的蜜糖一样。而假蜂蜜或稀释蜂蜜流得很快，跟糖水没什么区别。中国农科院蜜蜂研究所的标准是，优质蜂蜜含水量应该低于 20%， 这样的蜂蜜不容易变质，营养价值也最高。第二招叫震荡泡沫法，取一勺蜂蜜放进透明玻璃杯，加入3倍温水，用力搅拌，真蜂蜜会产生大量细腻的白色泡沫，这些泡沫持续很久不消散，这是因为蜂蜜含有丰富的蛋白质和酶类，而假蜂蜜要么不起泡，要么产生的泡沫很粗糙，几分钟就完全消失了。第三招最关键，叫结晶检验法。很多人一看到蜂蜜结晶就以为掺了糖，其实这是天大的误解。纯蜂蜜在13到18度的环境下很容易发生结晶，这是葡萄糖的自然物理变化，就像水结成冰一样完全正常。真蜂蜜的结晶非常细腻，用手指轻轻一搓就化开了，口感绵软，没有颗粒感。而假蜂蜜即使结晶颗粒也很粗糙坚硬，放在牙齿间咬会有沙沙的声音。除了这3个物理方法，购买时还要注意包装标识。正规的蜂蜜产品成分表必须标注100%纯蜂蜜，如果写着蜂蜜制品或蜂蜜口味，那肯定不是纯蜂蜜。最好选择有机认证或 QS 标志的产品，这些都经过严格检测，质量相对有保障。我建议大家优先选择本地蜂农的产品，不仅新鲜度有保证，价格也比较合理，还能支持当地养蜂业。有条件的朋友可以直接去蜂场购买，亲眼看到蜂蜜从蜂巢里取出，这样最放心。买到好蜂蜜之后，保存方法也很重要。蜂蜜的保存其实很简单，掌握几个要点就能让营养成分最大化保留。首先是温度控制，最佳保存温度是18到25度，就是普通的室温环境。千万不要放冰箱，很多人以为放冰箱更保险，其实这是错误的观念。低温会加速蜂蜜结晶，虽然不影响营养，但会变得很硬，挖取不方便，口感也不好。更重要的是避光防潮，蜂蜜要放在阴凉干燥的地方，避免阳光直射，长期暴晒会破坏其中的维生素和酶类。容器选择也有讲究，最好用玻璃瓶或陶瓷罐，绝对不能用铁制品，因为蜂蜜含有有机酸，会与金属发生化学反应，产生有害物质。每次取用蜂蜜时，一定要用干净干燥的勺子，不能有任何水分，否则很容易引起发酵变质。我建议大家买小包装的蜂蜜，1年内使用完最好。虽然蜂蜜理论上可以保存很久，但新鲜度和营养价值会随时间递减。关于每天的用量，控制在20到30毫升，大约2汤匙就足够了。多食无益，适量才是王道。最佳服用时间有3个：早晨起床后空腹喝一杯蜂蜜水，能清洁肠道，唤醒身体各个器官；下午3到4点血糖开始下降时，来一杯蜂蜜水，能快速补充能量，避免低血糖引起的疲劳。晚上睡前1小时一杯温蜂蜜水是最天然的助眠。特别提醒，1岁以下的婴儿绝对不能使用蜂蜜，因为他们的肠道菌群还没发育完善，蜂蜜中可能含有的肉毒杆菌芽孢会引起中毒。对蜂产品过敏的朋友也要谨慎尝试，可以先在手腕内侧涂一点，观察24小时没有红肿瘙痒再开始使用痛风。患者要注意，蜂蜜中的果糖可能影响尿酸代谢，最好咨询医生后再决定是否使用。最后，我想分享一个我用了10几年，得到无数患者认可的4季养生蜂蜜。方春天，万物复苏容易，肝火旺盛，可以用蜂蜜配菊花泡水喝，清肝明目，效果特别好。夏天炎热，出汗多，用蜂蜜加柠檬片泡水，既能补充电解质，又能美白防晒。秋天干燥容易咳嗽，就用我刚才说的蜂蜜生姜茶，润肺止咳，效果一流。冬天寒冷，手脚冰凉，蜂蜜配红枣桂圆泡水暖身补气血，特别适合女性朋友。你最想尝试哪个配方？在评论区告诉我。亲爱的朋友们，经过3、5年的行医生涯，我深深体会到健康的珍贵。蜂蜜不是什么万能仙药，但它确实是大自然赐给我们的珍贵礼物。在这个快节奏的时代，我们总是追求复杂昂贵的保健品，却忽略了身边最简单有效的天然良方。我见过太多老年朋友花大价钱买各种营养品，最后发现不如一罐好蜂蜜来的实在。
今天分享的这些都是我3、5年临床经验的总结，也是无数患者用真实案例验证过的。如果你觉得这些内容对你有帮助，请一定要分享给你的家人和朋友，让更多人了解蜂蜜的神奇功效。记住，健康不是1天2天的事，需要持之以恒的坚持。从今天开始，每天1杯蜂蜜水，给自己的身体最温柔的呵护。好的蜂蜜不需要华丽的包装，不需要夸张的宣传，它就静静的在那里，用最朴实的方式滋养着我们的生命。如果这个视频对你有帮助，请点赞、收藏、转发，让更多人知道蜂蜜的神奇功效。关注我，我会持续分享更多实用的中医养生知识。我是王红军，一个在中医临床工作了3、5年的老大夫。咱们下期再见，祝大家身体健康，生活甜蜜。